喂 ，Hello， 各位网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大懒虫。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个也是苹果电脑剪辑工具方面的教程，也就是这个 Final Cut 的教程。如果你用过这个 Final Cut 剪辑视频，那么你应该遇到过一个问题，那就是磁盘空间不足。这个 Final Cut Pro 会遇到这样的问题，那么怎么样解决呢？这里的话就给大家简单介绍一下。首先说一下这个方法，也是根据一些网友说明收集而来的。当然也有另外的方法是我自己发明的，主要是在这个网上无论是国内还是国外的网上，我也没有找到这个解决的方法。以下的方法它是治标不治本的，可以帮你解决问题，但是无法彻底解决问题。那么我们就看一下到底怎么解决。我们打开这个苹果剪辑工具。为了我这个语音识别，我就不说这个英文了。因为的话说英文，弄这个字幕很麻烦的。好，我们打开这个剪辑工具。我这个版本的话是 10.4.5 版，这个应该不算是最新版本。好，比如我们先说一个磁盘不足，就是添加这个效果音。我们先点击左上角。好，我们点击声音效果，我们试一下。磁盘空间不足，大家看到了吗？如果效果音你遇到这个问题呢，我先把这个效果音我们直接拖到桌面上，拖这个波形这里。好，我们拖进去点击这个音乐。好，再点击这个素材从项目这里，我们就把它拖进来。然后接着拖下时间轴这里，你看到这样就可以解决这个磁盘空间不足的问题。这个是声音效果磁盘空间不足问题解决的方法。如果是视频呢，视频的话你就要点击右上角，点击这个偏好设置。打开之后，我们就点击这个导入这里。导入的话，你就选择让文件保留在原位，把这里勾上。然后的话，你导入这个视频，它就不会显示这个磁盘空间不足的问题。大家可以看到，没有提示这个磁盘空间不足的问题。就是这么解决的。我先说一下，这两个方法的话是治标不治本了，并没有完美的方法。这也是大懒虫目前自己摸索出来，借鉴网友的方法完成的，就把这个经验分享给大家。那么好了，我们这期视频就到这里吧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我是大懒虫，欢迎订阅大懒虫的频道。下个视频我们不见不散。